女性得不到满足，手边又没有工具，可以用形状相似的蔬菜来解决吗？大家好，我是佳佳。我有一个闺蜜啊，小丽，她是一个特别独立要强的姑娘。生活当中遇到什么问题呢，总是都自己想办法去解决。但是前一段时间，她跟我分享了一件让她有些尴尬的事情啊。她说，有的时候工作太忙，压力又大，晚上回到家呢，总要想找个方式放松放松，但是家里面呢又没有那些专业的工具。情急之下呢，她竟然使用了厨房里的一些蔬菜来尝试。小丽说，她当时也是出于无奈啊，只是想要找一个临时的解决办法。但是呢，开始她是用了这个红萝卜，后来她发现这个红萝卜没有那么舒服，太硬了。然后又试了这个那个烤肠，后来她觉得这个烤肠不管是从大小还是从这个硬度来说呢，跟这个男人真实的这个感觉好像还挺像的。小丽的这个故事啊，其实挺让我心疼的。生活当中，我们难免会遇到一些尴尬和无奈的时刻，但是我们要学会用正确健康的方式来对待自己的身体。回到我们今天的话题啊，女性在没有专业工具的情况下，真的可以使用形状相似的蔬菜来满足自己吗？答案是绝对不建议。为啥？首先，从卫生的角度来看，蔬菜可能残留着农药、细菌等等有害的物质。如果直接用于私密部位，很容易引发感染或者炎症，这可不是闹着玩的。一旦出现问题，不仅会影响身体健康，还可能会对心理造成阴影。其次，从舒适度的角度来看，蔬菜的形状、质地与温度都与人体并不匹配。想象一下，用一个硬邦邦、冷冰冰的蔬菜去按摩敏感的部位，那感觉能好吗？不仅不舒服，而且还可能会造成损伤。所以姐妹们啊，咱们还是要学会爱护自己的身体。如果确实有需要，可以选择一些专业、安全、舒适的工具来帮助自己。现在市面上有很多专为女性设计的产品，不仅卫生安全，使用起来也非常方便。当然，除了使用工具之外，我们还可以通过其他的方式来满足自己的需求，比如可以尝试一些放松身心的活动，像这个瑜伽、冥想、泡澡等等。这些活动不仅能够帮助我们缓解压力、放松身心，还能够提升我们的自我认知和自我满足感。另外，我想提醒大家的是，女性的身体和情感都是非常敏感和脆弱的。我们在生活当中呢，要时刻关注自己的身体变化和情感需求，学会用正确的方式来对待自己。如果遇到任何问题或者困惑，不要害羞，也不要隐瞒，可以及时的咨询专业的医生或者心理咨询师寻求帮助。那今天呢，就跟大家分享到这儿，希望今天的内容能够给大家带来一些启发和帮助。记住，无论遇到什么情况，都要学会用正确健康的方式来对待自己的身体和情感。那感谢各位的聆听和支持，我们下期节目不见不散。